首先要感谢评审委员们的肯定，上药开发建筑团队过去三年多以来的努力，从我们取得建筑基地开始，即不断地在思考着如何在这一个四面临路的优质基地里面，将欧式巴洛克的建筑风格语汇以及台南在地的文化去做一个结合。在这个过程里面，上药建筑开发团队不断地在修改，不断地在调整，前前后后我们修改的次数不下100次，只是为了打造出一个完美哈、完美的建筑。我们不断地在思考着如何将人文、科技以及环保节能等等的概念融入在湖美地堡当中。这些点点滴滴的努力，只是为了打造出一个感动人心的一个建筑。最后，再次感谢上药开发湖美地堡的张董事长以及我们的建筑伙伴们，我们的付出得到了肯定，也期待湖美地堡的落成能够为台南的天际线带来一个更美的景色。谢谢大家。